觉得对于 Miko 来讲 ，Man Life 这名选手作为同为辅助的 Miko 应该是关注的比较多的。对 ，Man Life 这名选手他也是其实属于像 Aflom 那种操作很好的辅助吧。然后很有创造力啊，对，就像他以前那种什么锤石 Q 闪啊、机器人闪现钩都很准的，他技能。而且 Man Life 一直以来，他其实他也会玩 AP。对，我刚想说这样，就是 Man Life 一直以来，他在别的英雄上的造诣其实也蛮高的，他别的英雄玩的也不错。他除了辅助就是玩 AP 嘛。对。啊，其实也蛮好奇，就是 Man Life 下赛季会在哪个队？CJ 的话目前是降级了，但是就是英雄联盟分部的队员对是解散了，所以我也蛮期待辅助之神的下一站去。悠哉先亮出自己稍微的文，悠哉是咱们这个腾讯 solo 赛的冠军、哎、当时是决赛里这个拿了一首女警，当时我记得嘛，决赛就在腾讯嘉年华拿了一首女警，当时是这个腾讯 solo 赛的冠军。那希望这个solo 的好运，或者说 solo 的这种实力能够带到全明星赛上。你这样一说的话，我肯定是压麦的孩子啊。为什么不耐呀？啊，好，辅助之神亮出了自己的超凡，锤石其实对线还行，还行吧。对 ，AD 锤石很强的，对 AD 锤石很强，就攒那一下的普威应该有100到200，就前期没有太多装备，很高。是的，奎因打维恩，维恩鲁斯，厂长有传授诀窍吧？是的，应该有传授他多带点护甲，多带点护甲。对，刚才在后台估计是两个人交流了一下，是的，对，就小狗听我的，一会儿上去，老哥这套符文稳，打 AD 的，只要对面是 AD， 用老哥这套符文，对吧？拉个人不能把你怎么样，对不对？好，那其实这两个英雄的对决，奎因，我觉得应该是今天第一次上了，对 ，solo 赛的第一次登场，对，但其实是 solo 很强的一个英雄，主要是他独一无二的这个机制吧，就是他被动所附带的印记。哎，看到后面 Prey、Bangi 和 Faker， 这个是已经在后场的 LCK 全明星，因为接下来一场为大家带来的是这个，就 solo 赛之后是 LCK 对上 LMS 赛区，对，所以说看到这个LCK 的五个选手已经在后台，而且奎因他一技能还可以打断你的普威啊或者技能啊之类 的，特别烦，而且会让你的视野范围变得很小，是很伤。来了，但这个文这个奎因到六以后也是，感觉这大招有点梦幻，在这图没什么用，不够跑得快，就推完线回家，又过来补一波补给。对，六级的时候真的很强，又有伤害，而且维鲁斯打起来会比奎因强一点。对，维鲁斯的那个腐败藤蔓肯定是对拼中更强一点嘛，而且因为维鲁斯的大招是可以保证自己其他技能命中率啊，对，被动还加攻速，大招他还现在还有三层被动，哎，打不落三层被动，你大招完之后一个E技能会很疼，就爆发的话是提高了蛮多的。对，我大概也是知道草丛的话千万不要一级的时候千万不要跟奎因在那边，别靠那边，别靠草丛走。对，但其实是这样，就是我是觉得前面啊维鲁斯这边还是要稍微注意一点，哎呦，这样就被一个对别被这样直接打印记，其实就还好，就很亏嘛，因为奎因手短，对，就五二五的手，毕竟是个五二五的手。维鲁斯是多少？550吗？还是650？应该是550，长一点。就来一上来哦，打一套。哎，细节还是做的不错，每次一上来打一套就跑。对，哎，但不过还是被，还是不错。对，尤哉推线了。对，一级学 E 确实效果还蛮不错的。奎因，我觉得一级学 Q 也可以推线的话。就在跨线过来打一套，Man Life 也抢了一下，哦，这个印记没打出来，少一个，对，不过还是很疼，还是 Man Life 有优势，对，因为印记是有一个中间的间隔时间嘛，对，再等一等，还是蛮伤的，其实，而且看 Man Life 这边点不点 W 吧，我觉得要点，应该不会点，我觉得要点，因为 W 有被动嘛，被动看情况嘛，加攻速是吧？对，打出破绽的话加攻速，打出技能，那还是挺有好处的，对，还是要点，而且这个图我觉得就 W 开草丛视野啊，哇，他的腰被悠哉吃了。对，这波悠哉这波比较亏。对，很正常，就确实在这个图里，你谁推线有主动权，就谁能多吃一瓶。是的。哦，先吃。那这样悠哉目前占领的可能还是一个补刀的一个优势，因为他是现在这波线是多了两个，就他补完之后是领先三刀的。对。好，一上来打一套，回身 A。我觉得悠哉应该没学 E 二级啊，没学 Q 二级 E 的。Q 技能感觉很难中，确实是。
苦行也比较灵活嘛。嗯，两边现在血线的话倒都在一半左右，苦行这边再次升级，先到四，哎，果然是两刀，哎，悠哉这边靠上来了，再攒 Q， 中了，好像被躲掉了吧？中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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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上来的时候刚好中了，对，中了，伤害打到了，但回旋打印机，这波感觉五五开吧，五五开，但是悠哉蓝量还保持的，对，可能还是 Melab 亏点，就是他蓝量不多了要走了。也还好，也还好。其实奎因这边也还好，所以他可能等的就是那个药，能不能吃到？对他现在就在等那个药。对，那个药被悠哉吃的很早。哎，被这个技能打到了一下。嗯。而且、哎、如果这波又被悠哉吃把这个药吃了，那他就很难打了。没中。我的哎，这个药，这个药，哎，悠哉吃到了。哦，E了一下，但还是悠哉吃到了，但自己回身打出一套印记。对，他这样没钱没蓝了。是啊。没蓝现在还是悠哉优势很大。对，优势很大。舞刀本身就是有劣势，对，而且血线上面又现在很残，对。Madlef 这边哦，哎，这一箭没射中，可惜了。Madlef 这边还是学了 W， 对，哎，现在很难打，对，只能去不一定能吃完，是的，就你想吃的话就要遭受 Uzi 的一个技能消耗，是的。Uzi 这波线推完再回去把家里那个药吃了，哎 ，Madlef 要回了。这波 Q 骚扰一下，对，受不了。如果回不了就炸了。哦，装一下，装一下。对，骗你蓝。那已经有点小崩了。对，应该把这波线推了，再回去把那个药吃了。对，他好像不打算回去，他要压。对，你看你血量这么低，其实可以。怎么讲？你我吃完了之后又回了点蓝，我也不需要回去。嗯，走了走了，我觉得这波 Madlef 应该要回了。对 ，Madlef 回，然后 Uzi 可以上来再推一波，就 Uzi 上来用技能交技能推一波。那感觉交技能 Madlef 不回了。还是要回吗？还是要回？已经回了，回了。但其实Mason只有五级，那这波线推进去之后，补刀又拉开了。对，然后装备差距可能也会有。对，肯定是比你多一点钱。对，应该会买一个什么很贵的装备。一颗、两颗没了。其实我觉得，我刚才想了一下，我觉得这种 AD 对拼紫雨林之拳是个很强的装备。发育吗？就短时间加工加工基地加生命值。对，我觉得紫雨林之拳是个很强的装备，就这种对线多了一百五。但是，就前提是你要补到那个兵了。就前提是你要补一百五，要补肯定补到要补几个？三十个？三十个？三十个？三太久了，我觉得三十个太久，确实有点久。不过确实紫雨林之拳的属性不错，因为这种对拼就生命值是第一资本，生命值是第一资本，你也不可能做护甲的装备。对，刚才这也是实际行动告诉我们，小兵甲并不能解决问题，小兵甲扛不了一个暴风大剑。对。虽然两个价钱差不多，好，这边写到的是这个蓝队现在已经失去了一半以上的小兵，又在这边补刀到了五十刀以上，目前虽然还是领先五刀左右。哦，这一波，现在哇漂亮，我没得来辅助走位，掉了，不过这波打不了，再等，那这样有一个药水，哎，少一个，这波没得来辅助走位很好，是的，没得来辅助左摇右摆是闪掉了。是躲掉了这一下腐败藤蔓，他不躲掉的话，可能就直接死了。哇、哦，其实死是不会，但是可能会走位一直很好啊。你看又多了一个利益，哎，这个就没打中。对，兵还蛮多的。我觉得他还是回去吃药吧。悠哉身上没有药了，我觉得这波还说不定。他少一个虚弱，下一波没 life 开个大过来打，我觉得。没学大，没学大 ，MyLife 这边没学大、哦，没学大的。对，他应该是就把这个点直接点到 Q 上 ，Q 上了，对。对也确实就是在这种场所的就是维鲁斯面前，你很难说飞到他面前。对，那这样子又在劣势，优势又扳回来了呗。扳回来一点，补刀倒是没有说让 Mason 说落后了，哇！现在就差不多。又在这边吸血莲，吸血鬼结账的话，在这种场合下，我觉得作用不大，不推荐吧。对，但我觉得又在的考虑是没格子了。没格子，他的考虑是没有更多格子，而且再加上钱也不多嘛。对，多带血瓶在这种情况下是没错的，就你留格子给血瓶，因为血瓶对拼一秒十血是实打实的。那我觉得这波梅德莱夫会比较伤，因为他没回家也没出装备。我又在这波一伤害，然后他下一个 Q 技能如果中的话，伤害会打很多。他没有 Q， 他没有，他刚用了。嗯，这波梅德莱夫要回了，又要回了，又被拉开。对，其实这个真的是补刀上的一个心机了。他应该回家的那波推完线，我真的。而且这波 MyLife 没大招，回线很慢。对，他没学大招。对，没大招，回线很慢，就等于之前两分钟白打了。哎，又在这波再上来强推一波。不过 MyLife 出这个装备就是要拼一波了，拼一波了。巨石短臂，多了十点破甲，穿甲，因为现在这版本叫穿甲，加移速呢，还加非常要状态移速，对，非常的上线要快一点，上线快，可以。
这叫什么迷你武速鞋，但是少了十多刀还是很难受，就再回去。哎，出了个这个，好、哦，这是什么？就是不让你死刑宣告，不让你吸血。但你，但这个装备也没有效果，你本身一技能就是带这样的效果的。我是觉得啊，就视线装备比较奇怪了，就等于你的那些钱白了，便宜。他还是就是不想占格子，对，不占格子，还是便宜。对，我觉得这是很好的解释，因为死刑宣告合上来便宜，然后再加上不占格子，然后多了五点吧，我觉得就多带血瓶嘛，主要还是就对拼的时候有血瓶肯定是不亏的，这种情况下。这波可能要莽上来了，一技能上来打一套环，我、哦、Q 到了，我没打两个 Q 很准，是的，走围墙走出，哎，这波死了，大招灭躲，人家 UZI 反手打一套之后，好像没有下技能去打印记了，换了一个护盾。十七天，我感觉 Miko 看这个 solo 看得特别着急，Miko 每次都觉得，哎呀，完了完了，出事了，对，然后又撤了。Miko 确实，我觉得作为职业选手，就对这种、怎么说，对这种对拼的判断很准确，是。这波也是因为 MyLife 在交掉光盾之后，优哉选择了避其锋芒，对对，但有点、就是、但是下一波打起来的话，肯定是优哉啊，只有快好了。这波回家没补东西，有点伤。对对，他没有钱、就像你说，他占格子，但他现在就没有位置补东西了。对的，不过他的装备还是比 MyLife 要好一点。他没回家，他去吃了一个那个血，应该是对，吃了血就回来了。他好像没回家，他就没有。他回了，他带了药，带了药出来的。哦、哎，这波。不能打没得 life 啊！哎，吃了血其实没长很多，虚弱吧，有点虚弱。哎，虚弱，我觉得他死了。这个人血量没有护盾，虚弱的话应该死了。对，确实没错。那可能还是我们是上帝视角嘛，就看得更加的、对，而且这波 Mad Life 不回家的话，血量很劣势。但回家这个兵线感觉就 要被补到一百刀了，补刀上就要输了。哇，这样。嗯，应该是有点赢了是吧？就甚至说已经是输不了了是吧？下一波兵线就是濒临的边缘了。对。94刀还差6刀，正好下一波兵线，而且血量这个优势还多一个护盾，对、啊、没有机会赢了他，除非说优哉低一点的时候在塔下扛，多扛两下三下，但也不可能嘛。是的，对，下一波兵就结束了，对，三个 Q 就直接 Q 兵吧，我觉得对，直接 Q 兵啊，你上来打我就跟你打，你不上来我就补兵，对，反正你打也打不过，哇，这个预控了，不过还是打赢不了，赢不了，赢不了，就靠 A 虚弱，优哉已经说我不跟你打了，我就补兵，刚怎么出了个暴击我看。哎，补了这两个兵啊，悠哉啊，还是选择了杀掉对手，对，这一波是打不了。来，那我们恭喜悠哉，是 KO 掉了没选。对，我觉得这场很精彩，这场两边通过，对，我觉得这场两边通过自己对彼此英雄的理解吧，打得很精彩。而且，说实话，我是觉得悠哉在作为一名顶尖 AD 选手啊，其实对兵线的控制，包括对这个换血方面计算要更加精准一点。就 Madness 的操作，我觉得没什么说的。很精彩，就无论是走位扭掉这个维鲁斯大招等等，很精彩。但悠哉确实作为顶尖 AD， 而且作为拿下过这个 solo 赛冠军的选手，有经验，对，很有经验，在 solo 赛打的。而且 solo 赛就是说，我们就耍点小套路、小心机，就可能把这一场比赛就、还真的打出一个暴击。是的，我刚看呢，没有暴击装备，但暴击了一下，1%的暴击率的。有人这么带，我玩三人就这么带，有这种套路。这叫偷鸡符文，就之前有过一个打法，就是那种什么。这种最常见的是上单 AD。